前几天我碰了一辆车，上了50码左右，它就感到轻微的抖动；到了80码、90码就抖动很厉害，到了120码的时候，它又不抖了。我们这个车主轮胎换了，动平衡做了 N 多次，而且把动平衡的老板店给臭骂了一顿，结果还是抖动。其实我一开出去以后，大概就10分钟我就回来了。那我马上跟他讲，你的传动轴坏了。他说你怎么判断我是传动轴坏了呢？黄师傅在这告诉你，怎么去判断它是传动轴坏了，还是动平衡坏了，还是钢圈变形了，轮胎变形了？黄师傅告诉你一个小妙招，那个速度到抖动的时候，你可以立马把油门给丢掉。如果它依然是抖动，这个时候你就要考虑轮胎和钢圈的问题了。但是这辆车我在驾驶的过程中，我只要开到80码的时候，抖动最厉害的时候，我把油门一丢，好了，不抖了。我再加油门，它又抖起来，我把油门一丢，它又不抖了。这个就是传动系统的故障，怎么回事？我给大家看，这是就换下来的2根传动轴，大家听一下哈。大家听到了吧？这个内球笼跟这个轴的间隙非常大，还有一个，大家再仔细看一下，这个球笼破掉了。一旦这个球笼破掉以后，泥、沙子还有水，就直接进入到内球笼里去，泥沙就会像研磨机一样的让内球笼里面马上磨损。踩油门的时候是传动轴带着轮胎转，你把油门一放是轮胎带着传动轴转，传动轴没有受力，你间隙大小不同心它不存在了。但是你一用力，它这个间隙就甩出来了，我们传动轴就开始甩着转，这个甩动的力量。不平衡的力量就传动到你的手上、你的脚上、你的身上。大家记住啊，把油门一丢，你的抖动现象立马消失。你要考虑跟师傅讲，传动轴可能出了问题了。